今天一位奔驰车主来找我维修空气减震，车主说车停放1个晚上，整个车头都趴了下去，拖车去 4S 店检查，店长说是空气减震漏气，减震坏了修不了，只能换新件。车主心想，已经是10几年的老车，更换新件的费用比车子还贵，还是修理一下算了。于是立马掏出手机，在我视频下方留言找到我，就这样把新的皮囊利用专用设备与端头扣压回去。虽然师傅的扣压经验已经是炉火纯青，每个步骤依旧不敢有半点粗心。手艺人创作不易，是不是帮忙点个赞，鼓励鼓励？细胞扣压好后，就可以与修好的机芯组装起来，打足气压，放入水中再次测试，已经不漏了。这样维修收多少合适？评论区讨论一下。